认为背个套路啊就能熟能生巧，久而久之变得做事急功近利，只求结果，不把注意力放在步骤上，让其他的孩子们在起跑线上哭去吧。听到这儿，可能有一半的人已经懵了，哎，你怎么那么快呀？我根本就跟不上你的速度。哎，这跟不上就对了，因为这就是循序渐进加熟能生巧的威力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CGPP， 我是强哥。提到这个小学乘法啊，那我们首先想到的就是家喻户晓的99乘法表。我相信，即使你是文科生或者是艺考生啊，什么玩玩乙是碗啊，7、9、6是3啊，但倒背如流不太可能，但是滚瓜烂熟肯定不夸张。殊不知，这个背乘法表其实是一个非常错误的学习方法，认为背个套路啊就能熟能生巧，久而久之变得做事急功近利，只求结果，不把注意力放在步骤上，导致以后一碰上不会的事儿就立马懵逼，要么职场上缺乏应变能力，要么总是要不断的报新班补充技能点。其实同样的内容，换一种学习方法就可以得到意想不到的效果。那今天我们就来用一种新的方法，看看乘法中这个乘5的奥妙，以及熟能生巧和循序渐进的重要性。这个99乘法表中乘5的有几个呢？9个，对吧？1、5、2、5、3、5、4、5、5、5、6、5、7、5、8、5、9、5。那我们当年背乘法表是怎么背的呢？1、5得5，2、5、1、10，3、5、1、15，4、5、20，5、5、25，点点点点，以此类推。但是如果你仔细观察的话，会发现这个偶数乘5它里边其实是有规律的。这个2、5、10，4、5、20，6、5、30，好，你会发现它的得数的这个10位数啊，正好是和合5相乘的这个数啊的一半。那所以我们可以先初步下一个结论，就是偶数乘5，其结果为和5相乘的数除2，得数后边再加0。这个时候可能有朋友说了，你99乘法表啊里边乘5的一共就9个，你现在这个偶数才4个，要背的话早就背完了，还很容易，你费那么大劲儿总结干什么呢？的确，99乘法表里的内容好背啊，那要跳出99乘法表怎么办呢？来，我们看第一个例子，284乘5，284乘5啊，用传统的方法来做是这么做的：4、5、20写0进2，5、8、40 42写2进4，2、5、10 14，所以你的答案是1420啊。那么用我们新的这个方法来做呢，2的一半是1，8的一半是4， 4的一半是2啊，1420。你觉得这两个方法哪个更快呢？如果你觉得这两种算法半斤八两，那么我们来看一下下一个例子：6842乘5，传统算法，2、5、10写0进1，4、5、20啊，21写1进2，5、8、40 42写2进4，5、6、30 34 34210。那用新方法，6的一半是3， 8的一半是4， 4的一半是2， 2的一半是1，后边加一个0。这一次你觉得哪个更快呢？如果这个例子还不够说服你的话，那我们来看第3个例子。我老天爷，这么长一个数我都不知道应该怎么读，这多少啊？这是个十百千万十万百万千万，好家伙，8624万零628乘5啊，这么长，你现在是不是连计算的勇气都没有了呢？那用一下我们今天的新方法，8的一半是4， 6的一半是3， 2的一半是1， 4的一半是2， 0的一半是0， 6的一半是3， 2的一半是1， 8的4 0啊，那这个方法是不是很快呢？而且不光你做得出来，任何一个知道10以内偶数一半的孩子都做得出来。就凭这一个法子，就能让你们家的孩子变成其他家长口中的那个别人家的孩子，让其他的孩子们在起跑线上哭去吧。但也许这个时候有朋友又说了，
你那个全是偶数，好算啊。你要是奇数呢，难度确实有些增加，但无非也就是多个余数呗。49650乘5， 4的一半是2， 9的一半是4， 16的一半是8， 5的一半是2， 10的一半是5，后边加个0。这种算法真是数越长越生猛啊！就算跟用计算器的人比速度，你都未必比他慢，因为等他跟计算器上摁完了数，你这边也快算完了，更何况你是自己算出来的，谁更牛自然无需多说。如果要是最后个位是个奇数怎么办呢？那就更简单了。首先我们先来看一下，当这个个位是奇数的时候，就是3乘5、5乘5、7乘5和9乘5啊。那与其去背它的3、5、15，不如强调一个概念，3、5啊，我就是2、5加1、5， 5、5就是4、5加1、5， 7、5就是6、5加1、5， 9、5就是听起来像9、9加1、9，更牛遍地走啊，这个意思大家都明白了。有了这个偶数的法则，这个奇数的法则就能推导出来。这个法则就是跟5相乘的奇数啊，你让它减1变偶数，按照偶数的法则去计算啊，在最后的结果上再加5就成了。所以这个5874965乘5啊，那你就是用原来的法则，5是2， 18是9， 7是3， 14是7， 9是4， 16是8， 5是2， 10是5啊。本来这个地方应该是个0，你现在再加一个5，这不马上就出答案了吗？听到这儿，可能有一半的人已经懵了。你怎么那么快呀？我根本就跟不上你的速度。这跟不上就对了，因为这就是循序渐进加熟能生巧的威力啊！而且要注意，这里边的循序渐进和熟能生巧是一块儿用的，分不开。循序渐进的意思就是你先从简单的来啊！我这个乘5的新法则，尤其是在全偶数的情况下，甚至不需要去学新的记法，也就是乘法。只要动用已有的知识储备啊，10以内偶数的一半就能够完成操作，是不是比乘法加进位要简单呢？单步操作简单了，单步耗时就会缩短，单步耗时缩短了，那么在总时长不变的情况下，就能完成更多次操作，做的比别人多，就比别人更熟，就比别人更有机会提前生巧。这个时候肯定有人说，你这是数学上的玩意儿，你又怎么能够带到画画当中去呢？画画其实是同一个道理啊。我们 QQ 粉群里边有免费的临摹练习啊，其中有一位朋友，这群里边呢半开玩笑的叫他胡歌，原因是之前他每一次练习写生的题材都是胡啊、瓶瓶罐罐啊之类的，每一次练1个小时。虽然最终完成度和精细水平和原照片还有一定的距离，但是每一次这个物体的材质和光泽都能处理到恰到好处，能够快速的抓住其根本特征，准确的表达出来。其实练光泽每次就这么几笔，点对了就能捕捉到神采，受光、反光、透光、投影这些环节都应该这么练，把基础做熟做快，等到了做整图大图的时候，才不会做到一半啊，不知道应该如何处理，导致呢卡壳。说到这里，让我想起了一个真实的笑料。有一天我在这个 QQ 上收到一个系统消息，一看那是一个退群通知。笑点呢是这个人也不知道之前叫什么，退群之前还改了名字啊，所以退群通知上写：你们纯浪费时间，无效临摹，已退群。这很好笑，很多人总是嘴上说需要练习，需要打基础啊，真到了该打基础的时候，又觉得操作过于简单啊，于是呢，这个跑去憋大招，折腾来折腾去，今天想做这个，明天想整那个，2、3年下来啊，什么正经的东西都没有，而安安稳稳打基础的人早就练成了。
今天的乘5法则只是我领悟出来的乘法法则之一啊，我还有9乘法则以及这个双偶法则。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关注哦，因为讲完所有的法则以后，我有大礼送给你们。这是这期的思维导图，来截个屏保存一下啊，以后慢慢看哈。今天呢就聊到这儿，大家记得点赞和关注，让我们可以持续带来更多有趣又实用的内容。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